世界上最遥远的距离，不是我就站在你面前，你却不知道我爱你，而是明明知道彼此相爱，却不能在一起。真係中意一個人，未必可以好清楚講到你中意佢乜嘢，因為你可以好清楚講到你係中意個元素，唔係中意個整體個人。為什麼這輩子只會躲在我身後？我習慣了。其實我覺得安然和趙永遠是幸福的，兩個人經歷了那種真正的那種愛。紐約我係好耐之前去過一次嘅啫，咁今次係覺得，又幾浪漫啊！可以咁樣行 Central Park， 行 Brooklyn 橋。我第一次見導演就聊了很多對於北京的改變，曾經去過的一些地方的變化。我们选择北京和纽约这两座非常具有代表性的城市，在我们这个电影里象征着爱情的两个维度。北京代表着他们两个人如何相恋，而纽约则象征着他们是如何厮守的。其实小雪就是那种我第一眼看到她我就会很喜欢她的人。我觉得在画面上灯光上都有很女性化的一种 touch。 你干嘛对我那么好？干嘛对我那么好？其实有她自己的一些经历或者她自己的一些感受她放到里面，然后把你这份爱割舍掉。我们这部戏里的激情戏部分我处理的还是很唯美的，就是这样。然后不是就是这样了，然后我们看怎么发挥一下。在现场大家都不约而同的就很严肃，就弄得我很紧张。好彩因为我们开拍了几日之后大家都相信了，那就没有太多的比较。记得我睇翻啲毛片出嚟，都几靓嘅。有些东西是变了，可是我是没变。一生一世这部电影能够燃起人们对爱情的信心。我相信不同年龄层的观众都会在电影里面找到自己的共鸣，找到自己对爱情的那份认知。若命运硬要用我们之间的距离来度量我们的爱，那么就让我们天各一方。